大家好，我是肖央。咦、大连飞扬。真的好像。像。一模一样，一模一样。像我肖央兄弟啊。像。可是你的名字为什么叫大连呢？这要从我一段经历说起吧。因为疫情的时候我也是打算去长沙，因为我的工作，然后在高铁上误入了武汉人员专门回武汉的车厢。误入武汉。从高铁站下了车之后，其实当时我想在网上订车票，就发现已经订不到了，封城了，那个时候已经不能离开了。对对对。之后我就想着在网上搜酒店啊，想把自己安顿好，但是发现也没有任何商家是开门的。然后没办法，我就打电话找志愿者，我说您能不能帮帮我。志愿者说我们这是包吃包住，然后要不然你就过来做志愿者吧。后来真的成为了抗疫志愿者。对对，后来我就到了武汉市第一医院，做了一名重症病区的一名志愿者。因为没有这样的心理准备，我就直接进了那个重病区的那个病房。然后呢也特别害怕，不敢去工作。第一次进病区拿起病人的饭盒的时候，我手都特别抖，不知道该怎么做。正常正常，特别能够理解。之后呢我们大连已经去医疗队了，但是我不知道怎么联系他们。然后大家都穿着防护服，我也不知道哪个是我们大连医疗队的嘛。然后我就在防护服上写上大连，一旦遇见老乡呢是不是会给我一些帮助。就这样，然后被大家叫为大连，一直叫到现在。哦，是这个原因。之后也是他们也是看着我特别害怕嘛，没有经验，然后就一直在辅导我的心理，包括工作上也在教我怎么去做这些工作，怎么样保护好自己，然后让我一点点卸下了这样的心理压力。之后呢也是因为接触到了他们治愈的那些患者，让我觉得我们是能战胜他的，是能被治好的。我觉得我应该去尽我所能去做好一些是为他们而服务，我就写下来这样一段话，就是你们如果有需要，就一定来找我，我绝对会竭尽所力的去帮忙做一些事情。哇，你的这个经历好神奇啊，怪不得被拍成了电视。他有一点那个人在囧途的味道。对对对，真是。而且你知道吗？大家知道就是他演他这个原型的人是谁吗？是哪位演员？邓伦。武汉到了，应该下车了。我不去武汉，我去长沙了。既然您在这节车厢逗留了，按照防疫要求，就必须得在这一站下车。所有离汉通道是医人官员、医生、护工人员紧缺。武汉市第一医院吗？我想应聘。他是新来的，做保洁的。你工作在九楼，九楼是重症病区。我们那一层都是冠状肺炎的重。很害怕是不是？从现在开始，我就是九楼女神守护者。这个电视剧呢，也是在我们江苏卫视前段时间热映的抗疫题材的电视剧《在一起》，其中的这个单元叫“我叫大连”，就是根据他的亲身经历改编的。所以你本身的名字叫？我叫蒋文强。蒋文强，对，本来是个意外。结果没有想到自己呢成为了一个平民英雄。我心底里最明白，其实大家说我是英雄，我觉得我配不上这个称号，因为我可能是在众多滞留在武汉人当中，其实我是算很幸运的一个人。因为我当时在武汉没有衣服，我当时只穿了一套衣服，也没有吃的，也买不到吃的。被大家知道以后，很多医疗队也好，还是武汉市民也好，给我捐助了很多东西。其实我觉得，其实我是挺幸运的那一个，我是受大家帮助最多的那一个，我特别感谢大家。豪哥，张弛，我是一个特别容易被感动的人啊。你的经历，我想起了唐代诗人王昌龄的两句诗：黄沙百战穿金甲，不破楼兰终不还。那么我今天斗胆的想修改一下这两句诗，
来送给你，以代表我对你的敬意。江城百战穿一服，不破一情终不还。给我说的都有点心情澎湃了，已经。那今晚可能睡不着了。那大连，你现在在做什么呢？我之前是做手游的，去长沙去拿代理，然后没去成。哦。前两天真的去长沙了，就是我以为那这次去长沙应该没什么意外发生了吧？我刚从机场叫了一辆网约车，那网约车开的没到10公里呢，网约车被撞了。我可能五行克交通工具应该是。然后回到大连之后呢，我因为之前干过5、6年的厨师，然后我就自己开了一家烧烤店。在大连哪儿啊？好好说一下。我跟你说，我们这儿打广告可贵了。说，可以吗？当然。说，在我们大连市。紧张了。你就说你店名。对，就叫大连小伙海鲜烧烤。啊，哪条路？说，在我们大连市西岗区新开路繁荣街。好，下回去了我就奔你那去，好吧？那些毕竟是大连肖央分央嘛，是吧？好，那下面就由我们的一站青年开始考虑，谁愿意接受大连向你们发起的挑战，请考虑。表态，张志浩，我是一个历史老师，我想跟我的孩子们说啊，看看大连哥哥就知道，我们每个人都有机会当英雄，是不是？说得特别好啊！下面由我们的大连选一下，跟谁进行今天的这一轮答题体验，请考虑。那我选张老师。张老师，为啥？他不是挑战我吗？然后我不能怂啊，我得硬战啊，对吧？遇到困难我得硬战嘛，我不能怂啊。哎呀，有句话叫不经世事老天真，啊，你现在是经过风浪的人，但是张老师这个浪啊，也是要翻起一些小的旋风的啊，希望你不要再。我这个阴沟里翻船。选个模式，轮答吧，好吗 ？OK， 轮答。好嘞。本场的答题较量，请准备。答题开始。明清时期的晋商指的是来自哪里的商人？是我国煤矿大省山西。形容文物丰富的俗语“地上山西”的下一句是“地下哪里”？地下那就要看陕西了。陕西。牡蛎的性别是什么？那是我们大连的特产，我们大连叫海蛎子，是不确定的，它每年都换。啊。中医药方当中的牡蛎指的是牡蛎的哪个部位？中医的话应该是牡蛎的壳。壳。请听音频题。龚琳娜这首新歌叫什么名字？可是我现在依然不太会拐弯。拐弯，答对。每个人的心里都有一团火，这句话出自哪位画家写给弟弟的信？每个人心里都有一团火，但别人只是看到一股烟，这是梵高的作品。梵高。
方舱医院的概念最早诞生于哪场战争？啊，这个跟我就息息相关了，我特别了解。越南战争。确立望闻问切四诊法为中医诊断基础的是哪位古代名医？啊，这个我知道，早一些啊，不是华佗，是扁鹊。好，在 RGB 颜色对照表当中，色值为这个的颜色被称为什么？我特别喜欢的一位慈善家韩红。香蕉由绿变黄是因为香蕉内部产生什么颜色的荧光物质？啊，油。蓝色，蒙了。对了，哇，中了。用土豆鲜切制作的薯片大多是什么包装？那这个题难不住一个厨师袋装。兰亭集序中，故知一死生为虚诞，其蓬伤为枉做的蓬指的是谁？号称活了800岁啊，也不知道真的假的，这个蓬祖。啊，称秦始皇兵马俑为世界第八大奇迹，最早出自哪位法国领导人之口？戴高乐。希拉克，希拉克，运气还不错，蒙对两三个，还挺幽默。谢谢，特别可爱啊！来，有点害怕啊。啊，好吧，好，手稍微缩短一点啊。这样吧，就这样吧。在这。